咁同埋咧，我好開心同阿 Fred 啦，同埋阿嘉怡啦，我哋一齊。对呀、啊，因为这个疫情呢、啊，我嘉怡妈妈艺术中心从一月到现在呢还没开画啊，我难免有一点失落的。当然呢，金钱也损失不少。另外呢，我很想念我的学生，学生们就是每个礼拜都打电话回来说可以不可以回来上课。但是因为我们要避免感染的话呢，可能呢五月呢，五月以后呢才开始吧，我们还是要看那个情况怎么样。现在就是在网络上售货，那还可以帮助一点，当然面对面的授课就比较好了。对呀、啊，我的大女儿她说：“妈妈，希望母亲节可以回来，因为她生日也回，我生日她也回不来嘛。但是我看情况，现在呢，美国的疫情也是非常紧张的，所以五月的母亲节她可能回不来了。没关系啦，就是到时候就靠这个视频，她差不多时间打回来就行吧。我告诉她不要紧张，因为呢。”他现在的情况呢，回来也要隔离两个礼拜，回去还没完成他的工作嘛，那要继续工作的时候也要隔离两个礼拜，那来回就损失了一个多月，那不必了。我告诉他没关系的，每年都有母亲节，今年的母亲节也是靠视频来联络吧。现在这个科技很进步，我没问题的。对呀、啊，他们是一团人在美国的，我比较放心啦。还有就是，他现在每天呢都只在家里煮东西吃，每一个菜呢他也有拍照片给我看，我看的也蛮开心的。我就说哇，你煮的也还有一手的菜呀、啊，不错。但是我就提他，哎，不要吃太多。会很胖的，他说没关系，妈妈，我们每天都有做运动的。我就提他，哎，那一定要跳这个抗疫十字步啊。